Hello， 大家好，我是虎克网的 Kyo。这节课我们来学习 Adobe InDesign 的基本操作以及辅助工具。这节课的难点和重点呢，最主要是我们的基本操作。接着呢，我们会学习到创建和管理我们的辅助工具，那包括我们的标尺、参考线以及网格。好的，首先我们进入软件来看一下基本操作。打开了软件以后呢，首先我们创建一个文档。文件菜单里边，我们选择新建文档，或者说 Ctrl+N， 我们创建一个新的文档。这些参数呢沿用就可以了，页数呢我们给4页吧。好的，点击编剧和分栏，这边呢同样用默认的这个参数就可以。点击确定以后呢，可以看到我们的这个文档呢就创建好了。现在呢在我们的窗口里面呢只有一个页面，而我们的这个页面面板里边呢可以看到有4个页面。所以说我们最经常做到的操作呢，就是对页面呢进行一个查看。在我们的工具栏里面呢，有一个抓手工具，可以看到这个工具快捷键呢是 H 键，这个呢就是经常用来查看页面的一个工具。选择了抓手工具以后呢，我们按住鼠标左键拖动，就可以对其他页面呢进行一个拖移查看。那虽然很方便，但是呢，因为要切换工具，而有些时候呢，我正好在使用其他工具，不方便切换，所以说这个时候呢，我们还有一组快捷键，可以用来进行页面的拖动查看。那来看一下，那这组工具呢，最主要就是我们的这个快捷键，是这个空格键空格键。这个空格键呢，最主要呢，它就是可以在任何情况下呢，把我们的这个工具呢切换为这个抓手，然后这个时候呢，我们再来进行这个页面的拖动查看。等我们来试一下。那在我其他工具，比如说我选择工具的状态下，我按住空格键，可以看到我的鼠标呢就切换成了这个抓手的状态。这个时候呢，我在这个拖动画面呢进行查看就可以了。我放开空格键以后呢，我的鼠标呢又会切换到我刚才使用的这个工具上，十分的便利。所以说按住空格键拖移查看画面呢是更为常用的方法。除了拖移查看画面以外呢，我们经常对画面呢还会进行放大和缩小的查看。这边呢可以使用到我们的缩放工具。那可以看到就在这个地方，快捷键呢是字母 Z 键。如果说有需要，我们可以直接点击，也可以按这个字母 Z。选了以后呢，我的鼠标呢变成了一个加号的状态。这个时候呢，我点击这个画面，我们的这个图像呢就进行了一个放大。那如果说我要看某一个局部呢，也可以框选，可以看到框选了以后呢，现在画面上就可以把这个局部呢放到最大。那这是放大状态。如果说我需要让它缩小呢，可以按住 Alt 键。按住 Alt 键以后呢，可以看到我的鼠标呢切换到了这个减号。这个时候呢，再点击画面，我们的这个页面呢被缩小了。所以说这个利用我们的放大镜呢，正常的就是加号，按住 Alt 键就是减号。可以这个对画面进行放大和缩小的查看。那同样因为这个呢要切换工具，所以说使用的时候呢也是不是特别便利。那最为便利的一组放大缩小查看页面呢是我们的 Ctrl 加号以及 Ctrl 加减号。那可以看到 Ctrl 加号是放大页面，而 Ctrl 加减号是缩小页面。我们来操作一下，在任何工具的情况下，我们按住 Ctrl 点击加号，那可以看到页面呢就放大了，点击减号呢页面就缩小了。所以说 Ctrl 加号以及 Ctrl 加减号呢是非常常用的一组放大和缩小页面的这个工具。那除了刚才的工具以外呢，我们经常的也会使用鼠标进行这个页面的查看。那现在这种状态下呢，我直接滚动我的鼠标的这个滚轮，可以看到它可以对页面呢进行一个滑动的查看。当我把这个 Alt 键按住以后呢，再来进行这个滚轮的滑动，那它就具备了放大和缩小的一个功能。所以说经常的也会使用这个鼠标的滚轮对页面呢进行一个查看。除了用这些工具以外呢，我们在这个页面面板上的同样的是可以对页面呢查看到。首先它可以看到现在呢选在页面1上，如果说我双击页面2，那这边呢就会给我呈现页面2，稍微放大一点来看得清楚一点。比如说现在呢在页面2、3上，那我去点击这个页面1，它就会跳到页面1。那比如说我要看页面4，它就这边调到了页面4。所以说经常的要对页面呢进行跳跃查看呢，也会用到我们这个页面面板。那除了这样查看以外呢，经常呢我们还想让我们的页面呢非常完整的显示在我的这个画面里面，就像现在这种状态。那当然我这边呢是利用我的这个 Ctrl 加号 Ctrl 加减号调出来的。我要怎么样才能很便利的就让这个画面呢马上的就适合我们的窗口大小呢？
可以看一下这边同样有一组快捷键，那这组快捷键呢是 Ctrl 加数字0，这个呢是使单个页面适合窗口大小，但是呢这个0呢只能用什么横排键盘上的这个数字键，也就是说我们的这个右下边的小键盘呢是不能用的，只能用横排的这个数字键。好的，我们来试一下。那这个时候呢页面呢比较大，我按住这个 Ctrl 加0，可以看到这个页面呢马上呢就跳到了一个这个完整的一个页面窗口啊，显示在我的这个画面里边。那这是对于单页，如果说我们对于跨页的话，那是另外一种快捷键，可以看到这是 Ctrl Alt 加数字0，同样只能用横排的这个数字键。那比如说我们要查看的是页面2和3，这个时候呢我们按 Ctrl Alt 加数字0，可以看到啊，这个页面也是马上就完整的显示在了我的页面里边。所以说这组快捷键呢也是非常常用的一组用来进行页面查看的。再来这个 W 键， W 键呢最主要是对这个视图模式呢进行一个切换，它切换的呢是打印模式和制作模式。那我们来看一下，现在我们的这个页面呢就是属于制作模式，里边呢有很多参考线是可以看得到的，比如说中间版型的这块的这个参考线，以及我们的周围的这个书写都是可以看得到的。那当我们在做了一些其他的操作，比如说加了文字加了图，里边呢会出现更多的参考线，这个时候呢我想看一下它在实际打印的时候呢呈现什么状态，我们就可以用 W 键来进行这个切换。我们来试一下，按了 W 键以后呢，可以看到刚才的那些参考线呢就全部删除了。那现在画面上唯一留着的就是黑色的这一条，这个呢最主要的就是页面和页面的一个区分，是不会参与打印的。那再按我们的 W 键呢，可以看到又会回到我们刚才的这个制作模式，各种的参考线就又出现了。所以说当我们在实际运用中，如果需要看到一些这个最后打印出来的效果的时候呢，我们就可以按到我们 W 键进行一个切换。那再看这边呢，这个撤销最主要呢就是我们做错的时候呢进行的操作，还有一些步骤做错了，我们就 Ctrl 加 Z 进行一个恢复。那如果恢复多了又反悔了，那就 Ctrl Shift 加 Z。 好的，我们来试一下。那比如说我这边呢又创建了一些页面，创建了好多页面，后来发现哎呀这个做错了，我要对它这个撤销，那直接可以按 Ctrl Z，我们呢就对它进行了一个撤销。如果说我撤销多了又反悔了，那我们可以按 Ctrl Shift 加 Z， 又把我们这个撤销的东西呢进行一个恢复。所以说这些都是我们非常常用到的快捷键，或者说就是这个基础的操作，请大家呢一定要把它记住。好的，接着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创建和管理我们的辅助工具。所谓的辅助工具呢，就是我们的标尺、参考线以及这个网格。那所有的辅助工具呢，我们都放在这个视图菜单里边。首先我们来看一下标尺，标尺的快捷键呢是 Ctrl 加 R 键，或者说在我们的视图菜单里边呢可以找到它，让它显示和隐藏。那我们来这个软件里边来看一下，也就是横向的这一条以及纵向的这一条呢就是我们的这个标尺。那我们这个可以在视图的菜单的这个地方呢找到它，或者是用 Ctrl 加 R 把它这个调用出来。那标尺呢默认的单位呢就是我们的创建文档的单位，所以说它现在呢是以毫米为单位。如果说有需要的情况下呢，我们鼠标呢放在这个标尺上变成白色箭头的时候呢，我们点击右键可以看到就可以把它的这个单位呢调用出来，你可以对它进行一个单位的更改。还有呢就是我们的零刻度，可以看到零刻度呢现在呢在我们的这个左上角，如果有需要在零刻度呢换地方，我们可以在这个两条标尺相交的地方呢按住鼠标拖动，拖了以后呢，在你觉得合适的地方放手，我们的零刻度呢就会进行一个更改。当使用完毕以后呢，要对零刻度进行恢复呢，同样是在它们俩相交的地方双击，可以看到我们的零刻度呢就回来了。我们标尺呢还有一项功能呢，就是对参考线的一个创建。那要创建参考线呢，基本上都是靠鼠标从这个标尺上呢进行一个拖出。那比如说啊，我们要拖一根纵向的，鼠标呢放在这个标尺上拖拉，可以看到我们就可以拖出一根参考线。那如果说横向的也是一样，拖拉就有这个参考线。那这个参考线呢和这个其他软件呢稍有不同的地方，在 InDesign 里边就是可以看到我们横向的参考线呢只能拖出一个单页面的。如果说我们需要拖这个跨页的参考线呢，还需要我们按住这个 Ctrl 键，可以看到按住 Ctrl 我们就可以拖出跨页的参考线。我们来试一下，按住 Ctrl 我再来重新拖，可以看到这个时候呢参考线呢就跨越页面，它呢不仅是跨越了页面，而且呢就是整个页面呢它都这个跨过去了。
那纵向呢也是一样，按住 Ctrl 我拖可以看到，那它同样的超出了页面，但是呢不会是这个沿用到上面，它呢只是在这个页面上。所以说如果有需要的情况下，我们需要去创建一个跨页面的参考线了，可以按住 Ctrl 键。那创建了参考线以后呢，经常会对参考线呢还有一些这个处理，就比如说我们要再多创一些参考线什么的。但是呢最怕呢就是有些时候不小心的把它拖乱了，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用这个参考性的一个锁定。那参考性的锁定呢，同样呢，在我们的视图菜单里边，那同样这个网格和参考线里边呢，我们可以对它呢进行一个这个锁定。快捷键呢是 Ctrl+Alt 加分号键，那这个时候呢，参考线就锁定了。那你再进行这个添加呢是没有问题的。那我们添加一些参考线，但是呢要对它进行移动，或者说这个删除呢就不可以了。所以说如果说我们做完了这些，要把这个参考线呢进行删除，那务必呢要对它先解锁。那就算呢我们把这个视图里边的这个命令可以看到删除跨页上所有参考线，但是因为它锁定了都不能进行一个删除。所以说如果说我们要删除这个参考线呢，那请大家呢先把它这个解锁，解锁了以后呢，可以这个直接框选它，或者是说单选它用 Delete 键我就可以删除，或者是说这个直接选择这个参考线呢拖回去，那也可以进行一个删除。所以说这就是对我们的参考线的一个操作。那最后呢，就是当我们需要这个画很多参考线的时候呢，就不如网格来的方便了。那就是说我们的这个网格呢，同样在这个视图菜单里边，快捷键呢是这个 Ctrl 加单引号。我们来试一下。那视图菜单找到这个网格和参考线，它在这个位置，点击了以后呢，我们的页面上呢就会布满了网格，可以看到有很多网格。那如果说你嫌它实在还是很碍眼，也可以 Ctrl 加单引号呢把它关掉。总之呢，就是当需要打很多参考线的时候呢，我们才会用到网格。如果说只是一些使用的话，那还是参考线比较方便。好的，今天我们的课程就讲到这，下节课再见，拜拜。